这次无本土 release party 又要开始了。身为无本土 TW 站长 Red T 的我，帮忙招揽参与人气是理所当然的事情。三秒尾吗？喂，哪位？二十号有空吗？嗯，你是 Red T 吗？二十号没事的话，一起参加 URP 吧，好多人要来参加呢。不，我不想参加。这次可是要去吃《水浒传》的。假鸡皮免到赶快，我不爱去啦。你确定不去吗？啊，水浒传有很多正妹服务生呢，不去可惜啊。你别再唬人我啦，我跟你讲啦吼，后一摆你嘛跟我讲 SFD 五妹，这个干了两个，一个是小飞机，一个是你某，我别再唬你骗了啦。Hello， 老婆，我们一起参加 URP 吧。是不是都没人陪你去？对啊，大多数他们很忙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不要去了。一起来参加了，不要。一起去嘛。我不要去，你听不懂中文吗？我不要再参加 URP 了。一起去嘛。你有完没完啊？你再说我就切断你的小瑞蒂。菜吧，你说什么？菜吧，这我为什么我要猜这些东西？如果你猜中的话，你就不用跟我去无本土的历史 party。不过如果你没猜中，就要跟我去。我不知道那什么、啊。没关系，你去就知道是什么东西了。不会也可以的。你不用担心自己从来没有用过无本土。我跟你讲一个秘密。其实我用的是 Fedora， yeah， 但是我把它改得像 Ubuntu， 没有人看得出来。我根本不认识你。没关系，一起去就爽了。我不要。人头或字，快猜。我不猜又怎么样？恭喜你猜对了。我根本没猜啥。这次没去没有关系。不过下次你一定要去，因为下一次的无本土可是 LTS。